大家好，我是李世用。今天呢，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案例。什么案例呢？舌头尖尖，舌苔白。看看你有没有这个舌头尖尖的问题，伸出来是三角形的，前边尖，后边稍微宽点。我们说肝郁脾虚的问题。咱们这儿呢，这个案例里边说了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反复咳嗽，居然是因为吃肉多。它跟吃肉有什么关系呢？然后我们再说一下肝气郁结和吃肉多造成的咳嗽为什么。好，大家一起来跟我走进这个案例。大家来看一下这个舌头，是不是前边窄后边宽，是吧？之前在跟大家讲这个舌象的时候，舌头尖尖，舌头为什么会尖？是人伸出来舌头会不自觉的紧张造成的，是吧？那为什么会紧张呢？这样的人大多是肝气郁结的一些表现。肝气郁结，这个气老收着，所以舌头会不自觉的就会收缩。如果你一放松，你发现他舌头并不尖。那么肝气郁结，再看舌头整体，舌苔满布，舌苔比较厚，舌苔厚代表什么？脾虚痰湿的表现，是吧？那脾虚痰湿，那么会造成什么呢？这样的人要不就是减肥不好减，反复，是吧？那还有一种情况呢，各种肠道问题都会造成。那么还有舌根部舌根部凹陷发红，是肾阴不足的表现，可能就是下焦是肾嘛，肾膀胱，是吧？肾的什么不足了？肾气不足，是吧？气不足就会凹陷，而且这个舌头整体是有点歪的，大家有没有仔细看一下？我们说左肝右胆，是吧？肝气怎么样？我们是这么看的肝气上升过度，是吧？那就会怎么样？肝气抒发太过，我们这一侧胆这块比较凹陷，我们正常应该是这样圆润的，是吧？证明它的肝胆的气是怎么样？不舒畅的。那么我们再来看，当一个人肝气不舒畅的时候，就会怎么样？情绪不好，是吧？所以紧接着我第一个问就是有没有易躁易怒。那么肝气郁结比较明显。我这儿问了，乳房经常胀痛吗？我为什么要问呢？中医里边讲，我们的肝胆经外侧大腿裤缝外边是胆经，裤缝内侧是我们的肝经，肝经从这儿上来之后，经过我们的乳房，然后呢经过我们的咽喉，所以你肝气郁结的时候，很多美女就会出现乳房胀痛的问题。所以呢，我们紧接着就问易躁易怒有没有乳房胀痛？那么他紧接着说有过胸疼，其实就是一个肝气郁结造成的表现。那么紧接着确实是脾气急躁。大多数的女性一看见这个尖尖舌，你就可以判断她肯定脾气不怎么好，是吧？心慌倒没有如果出现心慌的话，她心气不足，暂时还没有出现。然后紧接着就问她平时吃肉多吗？为什么要问她吃肉多吗？其实这个问题呢，就表现在这个脾虚痰湿的问题上。因为舌苔厚，它是一个脾虚痰湿的问题，而吃肉多会造成我们痰湿的一些症状表现。症状表现出什么呢？脾虚痰湿也会造成痰多咳嗽这类问题，是吧？你看他说我感觉伸出舌头来稍微有点抖动，为什么抖动呢？肝风内动，是吧？还是肝的一些问题。吃肉多，喜欢吃肉，其实我们从舌象上可以判断出很多很多的问题。那其实归根到底就是你把中医里边的一些知识你把这个脾胃运转的这个机理弄清楚了，搞明白了，你紧接着一问一个准了，是吧？好，那我们再紧接着往下再说。他说他咳嗽，找了2个大夫都没信心了没看好，是吧？那么我说这个咳嗽不在于他的肺，我们都认为肺呼吸道是主咳嗽的，像这种问题它问题在哪？在于脾
因为初咳在肺，可能肺上粘了点痰啊是什么的，那么可能会咳嗽。但是久咳它更深了一些，是吧？久咳在脾，它因为长时间的吃肉，造成了脾虚痰湿的一个表现。你看，我就是喜欢吃肉，是吧？那么吃肉就会造成你脾虚痰湿，脾虚痰湿就会造成你咳嗽，是吧？你不服还是他不服？你看谁服？然后呢，熬夜，12点多睡觉，工作的关系多梦。其实这样的问题大部分，刚才咱们说过，我再翻上去大家看，我说胆有问题，是吧？那么我们再来看11点到12点，11点到1点是我们子午流注里边胆经循行的时间，所以当你这个时间点老不睡，胆不能恢复它的正常功能的时候，那必然会出现问题。所以我们刚才看舌象，它跟我们这个看11点多12点睡觉它是有绝对关系的。所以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问题来判断出一些肝胆的问题。然后呢，后半夜一般不会醒，早睡可能会睡不着，成习惯了啊，这现在大多数人的习惯。所以现代人呢，大部分人是我们肝胆问题更多，脾虚痰湿的问题更多。所以我们刚才说了，脾虚痰湿湿气下注于下焦的时候，水往下走，走到哪儿了？走到下焦。下焦，女人到下焦，比如说我们的子宫啊，很多这个盆腔炎。那么一旦下焦的湿气重，就会造成我们一些盆腔的炎症、妇科的炎症这类问题。所以呢，出现一些潮湿、瘙痒的现象。那么这儿呢，我们一般问女性都会有没有白带发白还是发黄？她说白带发黄，这个就是刚才说了，它有热，还有湿气下注到下焦，湿和热在下焦表现出来就是一个白带发黄。如果你下焦没有热，那么它表现出来一般是白带轻，或者是白带比较多，不发黄，是吧？这个都是一个湿气的表现。所以我下边湿热下注，湿气不出就会反复，是吧？反复盆腔炎。那么很多女人单纯去下部消炎有用吗？没用，是吧？你要解决这个整个生存环境的问题，这个潮湿的环境不解决啊，不解决中焦湿气的问题，湿气会一直往下走，一直流，是吧？那么水是往下流的，那么跟你的什么问题有关系呢？刚才说了，吃肉，是吧？鱼生火，肉生痰，是吧？那痰最原始的东西是什么？是湿气，湿气聚集成痰，时间久了会变成。那你的咳嗽从哪儿来的？还是从脾虚来的？再加上你一个肝气郁结，气机舒畅不够，是吧？所以我们解决这类问题，去解决脾虚问题，去解决肝气不舒的问题，才能解决问题。好，那今天呢，咱们这个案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可能生活中我们可能经常会遇到一些看似比较难办的问题，看似比较复杂的问题，可能就跟你平时的一个饮食生活习惯有密切的关系，是吧？就像刚才这位朋友跟吃肉有关系是一样的。希望大家通过我的这些案例呢，能给我们的生活上带来一些启发，让我们能更好的去健康生活，养成一些良好的生活习惯，这个才是最主要的。大家有任何问题可以随时评论或者是私信雷兄，我们一起来探讨交流，一起走向健康生活。感谢大家收看。